继续来看，民众党的党主席郭文铁访问美国的行程结束，已经返来到台湾。郭文铁讲，明仔载就会去领票，登记参加到民众党内的总统的初选。等审核完成通过了后，按算5月20进前来召开到正式的记者会。再去一透早6点外，党员甲支持者去甲接机，大家拢真热情，大声一直喊讲总统好。 党员甲支持者一直咧赞声，民众党的党主席郭文铁为美国返来呀！现场的大家更加喊出“总统好”，连伊的看手嘛来呀！哇，吓一跳，你怎么来的？倒是有人载我来。陈佩琪讲是有安塞啊，因为郭文铁这次访美国的行程是有21天久。美国也是当前世界上唯一敢卖武器给台湾的国家，所以我们在台湾一定要了解美国。郭文铁讲要甲台湾第三势力介绍给美国，嘛当场就讲，等下台湾的过当天，就要领票来登记参加总统的初选。那明天就去处理了，报名完审了以后要，就说我们党内通过以后会有正式的记者会嘛，应该。 520之前吧。国民党估计在5月份得完成总统提名的作业，新北市议会总集选嘛提早到4月27号就开始。第一个这样做就不对了，接受这样做也不对，我觉得这扣分了。郭文铁一登来台湾，就表态讲拜六要来登记总统党内初选，传出民众党的暗算，伫咧基隆台北哪力势力差不多的立委选区，只要国民党愿意合作，就会当参详。民众党要伫咧新竹市旗下立委，唔是无可能。民众党伫咧选战内底是关键少数的角色，含在野是唔是要合作进前，2024含哪力车拼的架势，都爱先提出来。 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《华视新闻》杂志哦。